各位乡亲、各位朋友，大家好，台港好，我是美国洛杉矶千之峰电视平台沈美丽。今天你收看的这个节目是千峰政治台，我不是评论员啊，但是我喜欢跟大家来聊聊的事情啊。在这边有个叫台湾日报啊，洛杉矶台湾日报，事实上它是自由时报的啊，大部分都自由时报的新闻比较多啊。那这边出了一个新闻哈、啊，我跟你讲，政策大开方便门，合法入境再失联哈。就是上次呢，因为这个地保啊，有中国的一个叫做什么叫一个集团哈、啊，叫做小虎集团哈、啊，小虎集团他们有这个高级的中国应招女到地保那边去卖淫啊，客人就是我们台湾的一个大法官啊。好，这个情形本来就很奥妙哈、啊。好，所以他们后来又出了一个这个集团哈、啊。那我为什么讲这个呢？事实上，这个大家知道不知道有无所谓了哈、啊，因为事实上。这个借由假结婚啦、啊，或者是现在最进步的哈，因为马英九哈，这个 CC 马英九哈 ，CC 马哈，他这个大开方便之门呐、啊，所以很多这个卖淫女呢，都是以这个观光、考察、事业各方面到台湾来，啊，所以手法越来越细腻哈。你们有兴趣的话呢哈，可以上网 Google 去 Google 一下哈，这篇文章哈就有，他说这个人数呢，已经有一万个中国应招女在台湾卖淫了啊。那这个卖淫这个事情呢，越打越挨啊，那没话讲啊。但是我这边跟各位讲一下，这边有本新书啊，高耀杰医师写的新书啊，这个叫做《揭开中国艾滋疫情的真面目》。这本书在洛杉矶目前没有卖啊，我是从纽约买来的啊，这是刚刚发表哈、啊，没多久啊。这本书揭露了所有中国所有的这个艾滋病的一个真相。那这本书我大约是翻了一遍，还没有仔细看啊，因为拼经济嘛哈，比较忙一点。这里面呢讲了非常多，它是一个村庄哈，一个村庄2000个居民的村庄，里面大概800个人罹患艾滋病，甚至一个村庄呢，啊，也差不多3000多人的村庄，里面村民说，活的东西除了牛羊那个猪狗以外。所有的人全部没有一个艾滋病的幸免者，全部得到艾滋病。好，我今天讲这个事情，那跟这事情想要连在一起来考虑啊，这考虑是蛮可怕的。所以在台湾的我们这些兄弟们呢 啊，假如你们呢要找这个中国的这个来卖淫的女孩子呢共度春宵一夜的话，麻烦你啊，先去买这本书啊，先看一下啊，这本书看了以后。可能对你的防疫观念会有所帮忙，因为啊，这里面书真的揭露了中国艾滋病的真面目。艾滋病的比例真的吓死人。假如那个小姐刚好是来自这个村庄到外面来打工的，那你刚好刚刚又跟她有一夜春宵，那你没有做好防护的话，那恭喜你啊，你得了艾滋病比例是100%。照这个比例来讲哈，所以有将近10000人。各位乡亲、各位朋友，我不相信这个数字哈，这个数字是移民署的数字哈，10000人。那我们知道移民署哈，那个笨蛋一大堆了哈，那真正敢讲话的、讲真话的，有，但没有几个敢讲啊。为什么？一口饭嘛啊。那事实上我不认为哈，我认为来台湾卖淫的哈，暗地里潜藏的至少10万人以上。在我来美国之前啊，我在台湾哈，那个时候呢，大概就是12年前。我知道啊，在新竹湖口那一带啊，那一带就经常有很多地下酒家，地下酒家非常多非常多的这所谓的大陆妹在那边卖淫，那时候已经相当多了。你只要稍微认识一下当地风情的话，你就可以找到一个地方去。我为什么知道呢？因为我有很多啊客户，他也住在新竹湖口啊，我这个客户在新竹湖口工业区里面是做药的啊，他们就跟我讲了好多这种事情。在那个时候就那么猖獗了，那陆陆续续现在不得了，我相信是10万人以上啊，也许我的数字还算保守了啊。啊，这本《揭开中国艾滋病真面目》，各位有兴趣的话呢，到这个纽约，你只要 Google 一下哈、啊、这本书名，或是到 Google 一下这个叫做伯克出版社啊，伯克出版社啊，它好像是大纪元的一个出版社哈。啊啊，你可以去可以买到高耀杰医师他所写的啊，我也是从那边买来的啊。这里面的确提供很多很多这种血浆经济所造成的中国艾滋病的真面目。
所以呢，啊，这两件事连在一起看，不禁得为这个台湾好色的这些兄弟们啊，替他们感到可怕啊！哪时候得艾滋病还不晓得啊！今天就提供这个书的讯息给大家知道，买一本书，买过来看看啊！相信对各位防疫艾滋病，或是在中国，你万一生病要输血，或是有亲戚在那边，或是台上在那边，给他提供这些资讯啊，帮忙他们。很多很多是在医院真的输血得到的，很可怕啊！所以大家各自保重啦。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次再会。